在超马世界里面呢、啊，就按部就班的做，对吧？不要有得失心太重，好，不要做一点就等待着天地给礼物，天地不给礼物，然后就开始觉得为什么人家做就有，为什么我做没有，对不对？那你怎么不想天地要给你大礼物？哦，自己或家人在病危的时候，你也只有尽量做的份，但是你没有去秉头论足天地到底对你好不好的份。哦，你不要说，哎呀，导师，我这也做，那也做，做做，后来咔嚓呀，啥又哪哪，导师怎么会这样呢？你问我，我问谁？是不是？有的时候，哦，定数啊，有的是在什么时间内可以改变，有的是那个局都不在了，你怎么变？只能缓一下，是吧？让你还有怎么样怎么样的。这个难得的捕捉一下，但是不管怎么样，乐天知命，你要有这个气度，是不是？那天我们这个幸福圆满班的最后堂课《星空夜雨》啊，历时三个多小时，是吧？三个半小时多。对不对？嗯。结果我们参与的学员每个人都说感动，是吧？老师这个为我们好，所以一个小时又一个小时的延续下去。嗯。主要的就是人生的过程中都是有一些盲点。好、哦。那有没有机会在那时候给你点一下？但是就比如说那天的星空夜雨，像有些人问我的当下，还有更多的话，我没有告诉他，我只鼓励他。因为有些东西，如果每一秒都可以有变化，就努力吧，最后一搏，看会不会有更好的成绩，对不对？所以，不是天地不知道。只是看每个人他要怎么去拿捏未来的这个每一秒，哦，所以你积极努力的开创，努力的行进，哦，你有多少东西，天地就会给你多少的对应，就是这样。天地特别关爱你，这个。看你怎么去珍惜。你比如说 Stanley 现在卖电脑卖得不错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就是他大跳板的好时间，是不是？以前带衰走一步 困半步的，是不是？现在是开始慢慢有那么回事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不好好的三级跳，你什么时候跳？对不对？你不能等到最后动不了了，导师救我，你怎么救啊？是不是？我不是只有讲 Stanley 一个人，我是举他为例子。